好，来，在这边呢，我要跟大家讨论的是这一个Physics Hybrid 的 Belongy 的，然后 Chapter 2 2.1 的部分，也就是这本 Hybrid Physics 2.1的部分。好，来，我们看一下第一题。那这边开始之前呢，我们有 linear motion，OK，motion in a straight line，它是一条直线。然后，马来文叫 gerakan linear，gerakan dalam satu garis lurus。So，我们从这边这样转来讲，这个真正走过的路是它的 distance，它的 jarak。然后直接从开头到结尾连接的那个就是它 displacement，也就是 sasaran。然后 jarak adalah jumlah panjang lintasan yang dilalui oleh penggerakan suatu objek。就是 distance is the total length of route covered by an object，就是它总共走过的距离就是 distance。然后 sasaran ialah jarak terpendek di antara titik mula dan titik akhir，就开始跟结束之间最短的距离就是它的 displacement。OK，sasaran。Displacement is the shorter distance between the initial and the final position。好，然后我们就有这一个speed 是 rate of change of distance，那就 kada perubahan jarak，就是我的 distance over time。OK，so 接着我的 velocity 是 rate of change of displacement，就 displacement over time，所以我这个 formula 是 v 等于 s over t，然后acceleration 也就是不确定。它是 v 减 u over t，结束减开始除时间，OK，就 final velocity 减 initial velocity over time，它叫做 rate of change of velocity，rate of change of velocity。我们是三个东西，这一课呢，它主要是三样东西。第一样东西是什么呢？第一样东西是 displacement，OK，displacement，然后第二样东西是什么呢？velocity，然后第三样东西是 acceleration。OK，就是 sasaran、halaju 跟 percutan 这三样东西。然后在这三样东西里面呢，我的这个 kada perubahan 就 rate of change of displacement 就 velocity，rate of change of velocity 就是 acceleration 这样。然后我们有这个 linear motion graph，linear motion graph 呢，我们有 st graph、vt graph、at graph，然后这一些东西呢。我在2.2的部分再详细讲，OK，来，我们现在主要注重在2.1，OK，2.1的第一题，gerakan linear ialah gerakan dalam satu garis lurus，OK，然后它就是 linear motion，OK，garis lurus，然后 linear motion is motion in a straight line，string，来，OK，好。Diagram below show the position of a stationary car from time t 等于零 to time t 等于三。然后，哎，在这一边，他叫你 draw the position t 等于零，t 等于一，t 等于二，t 等于三。If 它是 move with constant velocity，constant velocity 的情况之下呢，这样它的那个距离是。一样的，OK，所以我们在这一边，这一个是这样的，所以它距离是一样的，这个就是 constant velocity 的啦，这样，OK，这个我就不画了，我直接 print screen 了，OK，我在这边这样 print screen，所以它是这样，然后它的 increasing velocity 呢，就是越来越快，所以它短的距离，然后更长的距离，再更长的距离。所以就是这个是 increasing velocity 是这样的，所以我在这边，它前面的这个是十、二十、三十，每一秒都走十，然后在这边呢，它第一秒的时候走七，第二秒走十九，第三秒走三十二，OK，然后它就是在这边增加了十二，增加了十三，OK，然后增加了七，它不规律。Decreasing velocity 的话呢，就是第一秒走很多，然后慢慢减少，再减少，所以它的这个应该是这样，所以第一秒十五，然后25、30这样，OK，所以它这一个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
好，然后考试不会出这样的题目的啦，这个是作业给我们让我们去画这种东西。OK，所以linear motion is a motion in a straight line，这个是要背的啦。So physics 在前面第一次考试的时候呢，它很多分会是在背的，背 definition 的那个部分，所以 definition 你们一定要背上来咯。OK，好。好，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一个 match the information based on the following meaning and characteristic。我们有 distance 跟 displacement，shorter distance between starting point and ending point，这一个是 displacement。然后 total distance traveled by an object，这个是 distance；scalar quantity 是 distance；vector quantity displacement 这样。OK，好，来，接着 the diagram show。Mujahid walked from his house 去那个杂货店，然后再去那个 park，OK，散步，然后他要你找他的 distance 和 displacement。So 他 distance 的情况之下呢，你就心里想，他从这边先来到这边，再。回来，在这边，再回去这一边，所以它 distance 呢是90加90再加50，所以它会变成230米。然后它的 displacement 的情况之下呢，就是开头这一边，结尾这一边，然后我这一边是 positive，这一边是 negative，所以它是 negative 50米。OK，然后就你要讲 negative 50米也是可以。你 在这边，你讲的是50米 to the left 也是可以，OK，好。然后我在那个作业提供的答案那边，我看到很好笑的东西，他是这边什么加90，他做的事情是 s 等于90减90再减50，然后最后才变成减50。其实不用了，你直接开始跟结束的距离这样50，直接答案是减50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做这个步骤了。我觉得这个步骤呢是没有需要的啦。但是你的学校老师讲要写这个步骤，你就写咯，OK？但是对我来讲，我是觉得这个步骤是没有存在的意义的啦，因为我们直接要的是 distance，什么？就 shorter distance between 开始跟结束嘛，这样直接开始跟结束减50就是好啦。然后在这一边呢，他就有那个一个学生，他从 P，然后去到 T，经过 QRS，然后他要找 distance travel，所以他 distance 呢就30加60加这边30，这一个就用 Pythagoras theorem，这种 displacement 的题目或者 distance 的题目，我们时常要用 Pythagoras theorem 的。OK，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一个我的 RS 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30 square 加40 square 等于50，所以我在这边 square root of 30 square 加40的 square，它会变成50。好，所以这一边它这一个是50，30加60加50，然后再加40，然后它就会变成180米。然后过后，他一定问你的 displacement 是多少？displacement 就很可爱了，displacement 直接开始，结束，所以这边六十，所以这个呢，他的答案是60米。那这个你我不懂他的步骤要怎样写了，但是我可以跟你讲，他一定是直接写60的了。OK，所以他这个是180米，然后他的 displacement 那60米哦。然后他说，他从 P 去 T，他用了13秒。P 去 T，他用了13秒，13秒从 P 去 T，哇，P 去 T 180米耶，OK，然后13秒，所以他的 speed 呢是。180米 over 13秒，OK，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呢，这一个180 over 13，然后我们拿到的是 13.84。 OK， 所以这一个呢是 13.8。 OK， meter per second。 在这一边呢，我自己本身所知道的是 physics 通常都是拿一个小数位的啦，然后在数学我们是拿 two significant figure 的啦，然后我刚刚是用 13.8， 可是我看到后面的作业是 13.85 啦，他提供了答案。然后他要的是 velocity， so 他的 velocity 是60除 13， OK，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这一个是60除 13， 所以他的这一个的答案是 OK 4.62 meter per second。OK， 好，来，我刚刚上网查了一下 ，OK， 那个 world record 啊 ，OK， 就 world record， 然后100米 ，OK， 在2021年的9月18号， 100 米的世界冠军是 9.58 秒 ，OK， 9.58 秒，然后我用180米来除 9.58 秒的话呢，这个世界冠军全程直线这样来跑呢 ，OK， 他也需要大概19秒。来跑完全程，然后我们的这位同学他180米 OK， 他只用了13秒，他可以去比 Olympic 了，然后切完全场所有人，我的那个 speed 是 13.85， 然后还变成世界冠军了OK， 好，来我们继续看这一边 acceleration 什么Force divided by mass， OK， 这不是 OK， 我们有那个density 是 weight over mg 这样 OK， 不是，这个不是 acceleration， change from low velocity to a higher velocity， rate of change of velocity， 这个才是对的 OK， 所以其他的都错。好，来接着在这一边 the time between two dots， 然后是多少呢？150咯，然后就 0.02 second 咯，所以它这个是 0.02 second。 velocity of A 是它的速度，这个比较慢的，它比较密就比较慢咯， 它越快就越少点嘛，然后所以这一个是less than 哦 OK， 所以它是 Coulomb不绑定。 Calculate the velocity for B， 然后 write in SI unit OK， 所以这边的时候呢，这个是我的 displacement， so 我的这个 S 呢是 12.8 cm， 也是 0.128 米，我这一边我0.1 0.1 2 3 4 5 6 6，所以我的 time 呢是6乘 0.02， 然后它是 0.12 second。 velocity s over t， 然后 0.128 over 0.12， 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们这一边就 0.128 over 0.12，1.07 1.067 OK 1.07， 所以这个是 1.07 meter per second， 就是这样。好，接着我们看第八题啊，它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们降过来的时候，这一个是我的 start， 然后这边是我的 end， 这样拉过来的时候，这边是我的 start，这边是我的 n， so 我的 u 呢是 6.2 除 0.02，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它是 6.2 除 0.02， 然后我拿到的是310，所以它这一个是 310cm s-1， 我的 v 是 2.5 除 0.02， 然后我在这一边是什么 2.5，然后它就变成125，
所以我的 T 呢在这边这样跳一个，中间跳啊，跳两个，跳三个，跳四个，我的 T 等于4乘 0.02， 然后是 0.08， 所以我的 A 等于 V 减 U over T， 所以它是125 减310除 0.08， OK， 所以在这一边125减310除 0.08， 然后拿到答案是 -2312.5， 然后它的这一个是 cm 的， OK， 所以它等于 -2312.5 cm s 减2。这个 start 这个 end 拉向这个方向的时候开头了，你拉着按着这样拉，按着的那边是它开头了，所以我的这一边呢它是这边到这边呢它是0 1 2 3 4 四个，所以它的 T 呢是 0.02 乘4，也就是 0.08， 我的 U 呢是 7.8 除 0.08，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一个是 7.8 0.08， 然后它会变成 97.5， OK， 等一下1 2 3 4， 我有没有少掉啊，1 2 3 4 5， 1 2 3 4， 你看这边1 2 3 4 5，这样等一下啊，我在这边它的这个图这边应该有画错， OK， 它中间1 2 3 4， 可是1 2 3 4 5， 1 2 3 4 5， 1 2 3 4 5， 其他的都是5，你看它在这边这个是0，然后1 2 3 4 5， OK， 所以它这边呢它应该是少了一个点，或者是我 scan 的时候我少 scan 了一个点，所以我的 T 呢是 0.02 乘 5， 所以它是 0.1 second， 我的 U 是 7.8 除 0.1， 所以它变成78，然后 cm s 减 1， 我的 V 是23除 0.1， 就230 cm s 减 1， 然后在这边我就跳一个，跳两个，跳三个，所以我的 T 呢是 0.1乘3，也就是 0.3， 所以我的 A 等于 B 减 U 除 T， 230减78除 0.3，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呢它就会变成了那一个230减78除 0.3， 所以它是变成506，230啊，230减78， OK， 它应该是 positive 的，对呀，它的答案应该是那一颗 positive 的，所以它是从慢到快，所以它这个是506点那个67， OK， 它的阿拉格拉杆是从这边过来这边嘛，所以这个是 start， 这个是 end 啊， OK， 我们就是那个，这个是 U 啊，这个是 V 啊，所以它是从慢到快啊，所以它 acceleration 是增加的， OK， 我们是看它的那个 阿拉格拉杆这样， OK， 因为作业那边它是78230，然后它提供的答案是这样啊，它提供的答案是这一个，给你们看一下，它提供的答案呢在这边它是这一个78230，然后他拿230减78，我也是230减78，然后下面是除 0.3 啊，就拿到的是506啊，可是他这边写 negative506， 所以他作业提供的答案错了， OK， 我们答案是对的了，成了。在这边有学生问我，我们怎样看哪里一边是 start 哪里一边是 end， 你就看他的箭头是这一边，它这个箭头是这一边的时候呢，你就想象一下，你的手是抓住那一边拉，你手抓住拉的那一边呢，就是你的开头。
所以这边是开头，这边结尾。然后这边它的箭头是这一边，你的手抓住这边拉过去，所以这边抓住拉的这个是开头，然后另一边这个是结尾，就是这样。我们是用这样的方式来看开头跟结尾的。好，接着呢，我们再来看 C 的这个部分。好，来，接着在这一题的时候呢，它是Ticker Depth Chart Moving Trolley， 然后它每个有10个 Strike， 然后它是50赫兹，所以这个很密，我们算不到嘛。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是0 1 2 3 4 5 6 7 8 9 10，通常都是10的了。所以的 time 呢是 0.02 乘那个10，所以它是 0.2 second。然后我的 time for 一个 dot 的情况之下是150赫兹嘛，所以是 0.02 second 了，这样。OK， time for 一个， time for 10个。然后在这边呢，它这个是开头，所以我的 u 呢是 2cm 除以 0.2， 然后它会变成 10cm s 减 1。 然后我的 v 呢是20cm 除以 0.2， 然后我变成 100cm s 减 1。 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这样跳啊，跳1跳2跳3跳4跳5，1 2 3 4 5。 OK， 我要找 acceleration 的时候我都是中间跳，这个也是中间跳，跳1跳2跳3跳1跳2跳3跳4。 OK， 所以这个是跳5，所以我的 T 呢会是等于5乘以 0.2， 然后它会变成1 second。 所以我的 A 等于 V 减 U over T， 就100减10 V 减 U over T 除1，然后它变成90 cm s 减2，就是这样。所以它答案是90 cm。 哎，等一下，我在这边，它这个是啊，这个是12来的，然后这个是12，所以这边这个是60，然后60减10，所以它是50 cm s 减2。 OK，好，来，我们继续看第九题。 By using suitable linear motion equation, solve each of the following question. 然后 a car hit the brake from 这一个 and stop， 所以它这个到 stop 这个是 U， 然后 V 是0， time 等于4，它要找的是 distance， S 等于多少，所以我的 S 等于120 U 加 V 乘 T。 OK， so 你看我的 U 有 V 有，然后 T 有，要找 S， 所以它就120然后25加0乘4，然后它变成50米。 OK， 所以它答案会变成50米。然后在这边呢，我们的 formula 是这一个，你要去背这些 formula。 S 等于 U， V 等于 S per T， A 等于 V 减 U per TS 等于120 U 加 V 乘 T， S 等于 UT 加120 AT square， V square 等于 U square 加2AS， 这五个你都要背上来。然后你读完题目的时候呢，你就背上题目给你的东西和你要找的东西，来找出你要的东西。然后 after a car experience an acceleration of 这个，你看它单位，这个是 acceleration 来的，所以我的 A 是 4.5 10m， S 是10，然后它的 velocity 会变成这样。 OK， before start， 所以它要的是 U 等于多少，所以我的 V square 等于 U square 加 2AS。 你看我有 V， 我要找 U， 我有 A， 我有 S， 所以我在这边我就有10 square 等于 U square 加2， 4.5 乘10，所以我的 U square 等于100加90，U square 等于100减90等于10，所以的 U 等于 square root 10。 OK， square root 10，然后在这一边我就 square root 10，然后我拿到是 3.16。 OK， 所以它答案会变成
3.16 meter per second。 好，就是这样。 OK， so 你看我就是这五个 formula 我背到滚瓜烂熟了，我一看题目我就懂要用哪一个 formula 了，所以你们也要把这五个 formula 背得滚瓜烂熟，然后背诵它给你什么，然后你再来决定你要用哪一个 equation。 好，在这一边呢，我把我的这个90搬过来的时候，它会变成100减90等于 u square， 然后我再重新写的时候，我就写成 u square 等于100减90这样。然后我的 square 呢，我这边 u square 等于这个的时候，我 square 搬过去变成 square root， 或者是其实我是想象我 square root both side， 然后我就拿到这样。 OK， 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所以在这一边呢，这一个其实是数学来的 physics， 它我觉得有两样东西啦，它是历史跟数学的结合。 so 像他问你 displacement， 然后 velocity， 然后那个 distance 他们之间的差别，它的 definition， 这一些那些就是那个历史咯，要背的咯。然后这边的这个 square 搬过去 square root 啊，这些搬来搬去啊，用 equation 什么 equation 啊，这个就是数学了。所以 physics 里面也有数学了。好，来 ，What is the time needed for a truck to reach a velocity of 这个 from rest 就是说它的 u 是零，然后它要变成这一个，它在这一边它的 acceleration 呢，这个是我的 a 是 2.5。 这一题它有陷阱。因为它的单位不一样，这个是 2.5 meter per second square， 这个是 km per hour， 所以这一边呢，我的 uv 是40 km per hour， 然后它要的是 time 等于多少。 OK， 我们的这一个呢，它是什么有 auvt 的话呢，我用的 formula 其实很简单，A 等于 B 减 U over T， 可是我不能够直接，因为它的单位不一样。我的40 km per hour 的话呢，你就把它变成40 km per 一 hour， 然后它就会变成40000 meter per 一乘60再乘60 second。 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我这个是40000 40乘1000 3600100/9 OK， 100/9， 所以100/9减0除 2.5， 然后就直接除 2.5 啊，然后拿到的是40/9 4.444444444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拿到的是我的那个答案是40/9，也就是 4.44。对啊，他现在要的是 time， so sorry， 那边找错了。 OK， 所以我的 A 是 2.5， 然后 V 是100/9减0 over time， 所以我把我的 time 乘上去，这个除下来，所以的 time 呢就会变成了这个100/9乘 2.5， 然后它变成40/9。 OK，然后它就会变成了这个 4.44 second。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100 9 乘 2.5 40/9 4.44444 就是这样来的。 OK， 好，这边我要给大家看一个很神的东西啊，这个很神的东西呢就只有 Canon 789，市场上暂时我知道的计算机里面只有 Canon 789有这个功能啦，然后 570EX 没有啦，但是有一些功能是 570EX 有， Canon 没有啦。 OK， Convert， 不过 Convert 之前呢，我们这个是40等于 Convert 上一个它的 km per hour， 然后换去 meter per second，100/9。 哇，你看几神啊，这个功能，哦，这个功能
这个功能我觉得超神的，超神的。OK， 所以这个是 U 等于零 ，V 等于这个。好 ，A ball is dropped from the top of a building with a height of 15 米。这样它掉下来的时候，这个是它 displacement 哦，所以它的 S 等于15啊。How long to reach the ground? So time 等于多少？然后它的 g 其实是它的 acceleration 呢、啊，9.81。然后它的 u 是零哦，一开始丢的时候放 ，OK，u 是零，这样 ，OK 。我们有 u、t、a、s、s。等于 ut 加120 at square， 15等于零乘 t 加120 9.81 t square， t square 等于15乘2除 9.81， 然后我在这一边它的这一个它就是什么15乘2 over 9.81，3.0多，所以我的 t 呢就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这一个3.0581。所以它的答案呢就会变成了1.75 second。来，在这一边呢，我们的这一题，我的 square 搬过去的时候呢，理论上来讲，在数学我们要放加减啊，所以这一个应该是加减啊。可是作业提供的答案是没有加减啊。So 它的 u 呢，就是它其实是倒退着的，然后就向前加速。OK， 好，然后这一个呢，这一个我的 t， 如果我 square 放过去加减的时候呢 ，OK。但是我知道我的 time 是大过零了 ，OK， 所以我就只有加而已。好，接着我们看这一题，它是一个 rocket， 它的 start at a velocity of 这个，就是说我的 u 是3000 meter per second， accelerate 它的 a 是25 meter per second square， 它的 velocity 它要找它的 v 等于多少？然后我的 time 是 5 minutes， 单位对齐 meter per second meter per second meter per second， 这个要 second 哦，所以5×60，然后就300 second。所以我在这边 a 等于 v 减 u over t， 然后我在这边我就有25等于 v 减3000 over 300，然后我的这一个25×300。加3000等于 v， 这个 v 等于那一个25×300加3000，所以是10500 meter per second， 这样 ，OK， 所以它答案是 d。当然，你也可以做的事情是更快的，直接什么 v 等于 u 什么 v 等于 u 加 at。OK， 所以没有不是 UT 加100，没有，这个是 V 减 U over T 啊，对 ，V 等于 U 加 AT， 所以它的 V 等于 U 是3000 ，A 是25 ，T 是60 ，T 是300，然后呢就直接变成10500，这样，好。所以 2.1 的部分啊，我们就讨论完了。然后在这边他说我们的要懂什么是那个 Mahurai Gan Janis Janis Gerakan Linear Begun， 就是停哦，它的 U 或者是 V 是零啦， Uniform Velocity， 然后 Not Uniform 了，然后它的 Jarak Saran Laju Halaju出单，你要不就单
distance displacement, speed velocity, acceleration deceleration. 然后我们要了塞干 masalah gerakan linear dengan menggunakan persamaan gerakan linear. 就是这五个 formula. OK, 你都要把它背上来了。 V 等于 S over T, A 等于 V 减 U over T, S 等于 12U 加 V 乘 T, S 等于 UT 加 12AT square, V square 等于 U square 加 2S. 这五个 formula 都要背上来。 OK, 就是这样。 所以我们 2.1 作业, 这本作业的 2.1 就讨论完了。